哦，这个包包是我第一次踏上非洲的时候，背的包包。那每次看到它的时候，我都会想起在4年前，在八平大的一个小房间里面，有一个男孩，对，就是我。每天醒来，非常的焦虑。那个时候我刚离职，然后刚完成一段，就是那种辞职吧，一个人旅行的那种旅行。我本来期待这样子的壮举，可以让我找到人生新的方向，然后找到一些新的想法，然后我会知道下一步是什么。但是完成旅行以后，我反而更加的焦虑。然后我每天早上问自己，我为什么要走出去？我为什么在这个世界上？我到底跟这个世界有什么关联？我为什么活着？那个负能量是存在着整个八平大的小房间里面。那直到有一天，有一个声音突然从我脑中里面点醒我，他说："要不要就放下一切对于生活啊，对于世界的一些成见？那我们来做一次不一样的选择吧。"我听完这个声音以后，我就拿起在角落尘封已久的世界地图，我把它打开来看。我看到一个地方，大家都不是很熟悉，我也不是很熟悉的一块大陆。那对，它就是非洲。但是，一提到非洲的时候，我想要问一下，台下的各位观众，当提到非洲的时候，你脑海中第一个画面跟关键字是什么？可以来一点声音吗？黑人，嘿，还有什么？沙漠，很好。哎，还有什么？动物，仙人掌，还有吗？还有吗？啊，什么？军阀，哇，这个有深度哦，吼，好，对，好，那我那个时候决定要去非洲，因为我觉得，哦，这个不认识，越不熟悉的地方，大家越不认识的地方，我搞不好可以有更多的想法，我可以找到更多的机会，我可以找到看到更多不一样的东西。但是那个时候我要出发前，没错，我跟大家一样，就是这一些关键词。干旱啊，落后啊，黑人啊，可怜的小孩啊，伊波拉病毒啊，然后巴拉巴拉巴拉，反复，这世界的灾难全部都是在非洲发生。对啊，这个谁敢去啊，对不对？OK，但是那个时候我就有一个我就想说，哎，真的是这样吗？可能只是我对他不了解而已，所以我就决定去问身边一个上知天文下知地理的好朋友。对，那它叫做 Google。那 Google 呢？我就打非洲，那我就发现说，Google 告诉我的非洲，Google 告诉我的非洲也非常的单一而且片面，而且我看到的图、找到的文字、看到的报道，也都像是这样子的印象。那我想说啊，算了，就也许非洲真的是这样吧。那机票都买了，对不对？啊，也没有办法，那我只好背着包包上路。那在整趟旅行的过程中，我真的一一的见证，这一些印象的发生。我看到了很贫瘠的大陆，我看到了该下雨没有下雨的雨季，我看到了被病魔缠身的老人跟小孩，他们求助无门。我看到了贫苦的家庭，没有错，都有。我当然也看到很多一些动物，然后还有草原。对，但是接下来我想要分享两件，我在非洲看到的事情，跟大家分享一下。那也许我们的对于非洲会有一些改观。OK，有一位曾经在台湾念书的肯亚学生，他跟我说，
我觉得台湾很落后。我那个时候听到就吓到，我想说肯亚不是就只有动物跟草原，然后还有那个跳来跳去的马赛族，那台湾到底差在哪里？那我深呼吸一口气，我就问他到底为什么，他都跟我说，在台湾啊，他在台湾念书的时候，每次要买东西都一定要带着大把大把的现金，带了很多零钱，然后才能做买到他想要的东西，吃到他想要吃的料理。可是，在肯雅，我们一只手机就搞定了。我在肯雅的时候，看到在肯雅的首都奈洛比，我看到每一个人至少有一只这样子智障型的手机，有的人还有2只。我就走进那种黑黑小小的，暗暗的，那种干妈店，然后我就看到当地人就挑好他想要的商品，走向柜台，然后拿出他的手机，输入商家的编号跟消费金额，完成交易。肯雅在2007年的时候就已经发展了手机行动支付的系统。那它也被誉为全世界做手机行动支付做的最成功的国家之一。现在这样子的支付系统，除了可以买东西之外，它也可以付水费、电费、第四台费用、部分学校的学费，甚至小额转账。OK，那这样子的肯雅的行动支付系统 M-Pesa，甚至输出到了阿富汗跟印度，那它的这个系统也带动了其他的非洲国家，像是坦桑尼亚、像乌干达、卢安达，都发展了自己的手机行动支付系统，很酷吧？对，超酷，我真的觉得超酷，从来没有想到非洲会用手机行动支付这个东西。OK，好，那第二个故事，发生在卢安达。哎，讲到卢安达的时候，大家可能会一联想到有一部电影叫什么？对，《卢安达大饭店》，它讲述的是1994年的时候，胡图族跟图西族两个种族互相看不顺眼的那种种族大屠杀。对，是一个很悲惨的历史事件，那也是一部很悲惨的电影。那2014年刚好是20年后，我很想要看看卢安达在种族大屠杀之后到底变成什么样子？OK，那个时候我就在乌干达，坐上巴士，然后咚咚咚咚咚，就到了卢安达的边境。那边境的海关人员就说：“哎，麻烦一下那个行李检查。”OK，那我就把我的包包放下来。这两个海关人员身穿军服，一脸严肃，然后先是用了那个金属探测棒帮我扫一下，哎，有没有炸弹啊或者其他危险物品？接下来他要求我把包包打开，然后一个一个行李都要拿出来给他检查。我那时候就心想，这个国家蛮厉害的，安检做得很严谨，对吧？好，那我就二话不说就把包包打开，反正我又不是什么恐怖分子嘛，那就给他检查。那接下来的这一幕画面，我真的是永生难忘。这两个海关人员把我那些在其他非洲国家买的面具啊，然后木雕啊、书籍啊等等，外面包裹的那一层塑胶袋，一个一个抽掉。然后放在他们的脚边，我就看着那个塑胶袋慢慢变成一座小山，然后海关人员就跟指着那座小山跟我说：“这些塑胶袋不可以到我的国家来。”2009年的时候，卢安达就成为世界上第一个禁用塑胶袋的国家。当时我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，我想怎么可能？你知道？大家知道台湾一个人一天要用掉几个塑胶袋吗？2.7个。我本人
一天至少用四个。怎么可能一个非洲国家可以做到这样？那个时候我真的在海关人员之前的面前就惊呆了，哇塞，有没有搞错？然后我到他们的传统市场的时候，我看到当地的小贩跟妇女，他们是自备纸袋、自备竹篓、自备竹篮去市场买菜。我就问当地人说：“哎，塑胶袋那么好用，为什么不用呢？”那每一个卢安达人给我的答案都一样，他们说塑胶袋不能被土地分解，那就会污染我们的环境啊。既然如此，为什么要用它？很玄吗？每一个人的答案都一样。我那个时候就，我真的对于非洲的印象就整个改变。那我对于整个非洲的刻板印象也有了进一步的突破。那我回来台湾之后发现，哎，大家对于非洲真的是很不了解，而且非常的片面。那这些片面，也影响到我们在说话或者是对一件事情的认知上面。那因为工作的关系，我就认识了很多的非洲，朋友。那他们就会跟我分享他们刚刚到台湾的时候的一些经验。对，那就会出现以下的对话。哎，你是非洲人，你的鞋子是不是在台湾买的？你在那边都没有鞋子穿，对不对？哎，你是非洲人，你在非洲的时候一定都跟动物睡觉，对不对？你们家养的是什么动物啊？哎，你是非洲人，拜托来秀一段非洲鼓给我听听，拜托拜托。甚至我有听到一个很令人难过的故事，我有一个非洲朋友，那先叫他Daniel 好了 ，OK， Daniel 有一天去台湾的超商就买东西，然后有一个小男孩，他就咚咚咚咚咚，然后就看到了 Daniel， 他就觉得哎很新奇很有趣，想要跟 Daniel 讲讲话打打招呼，然后想要一起玩。那Daniel 当然很开心啊，只是我们希望的那个美好的结果没有发生。这并不是因为小孩子害怕或者是刻板印象，打破这一段美好姻缘的是妈妈，是那个强行拉走他的妈妈。Daniel 跟我说，他当时看到这个妈妈那个眼神，充满了恐惧跟不友善，这件事情让他难过了好久好久。我也发现说，刻板印象或者是偏见，不是只有发生在我们对于非洲的认识，而是它是在我们生活的周遭每一个角落。我们很容易因为不认识、不了解一个人或一件事情之前，我们就开始做什么动作，贴标签。啊，那个游民在街上这样乞讨，一定是他工作不努力啦，一定是他不会赚钱，哎，这个是活该。我们看到移工，有些人会觉得移工一定会跟社会乱源扯上关系。他们一定是不好的、坏的。有些人看到穆斯林，就会缩得跟什么一样，好像每一个穆斯林都是恐怖分子。这是我们想要的社会吗？这是我们想要的世界吗？一个用以偏概全、用贴标签、用刻板印象去跟人相处，一个不友善的世界、一个社会，真的是我们想要的吗？对于刻板印象如何处理，我觉得大家都有自己不同的方式。那我在这边想要推荐大家三个我觉得还不错的步骤。第一个步骤，
大方的承认你有刻板印象这件事情，对吧？我就是有，但是我承认，哦，因为这样子你就可以放下你的身段。第二个，放开你的心胸去聆听不一样的声音，你会发现哇，原来跟我对立方的人会在想什么事情，那些我不认识的人他们有什么故事。那第三个就是说分享，说点什么，把你学到的，把你看到的真实的，你觉得良善的那一面告诉更多的人，也许就像我今天一样吧。对，那说一点故事给大家听，让大家可以感受。那我也觉得，我也认为撕掉标签，你可以看到非常非常多不一样的东西。当你撕掉标签的时候，举我来说，当我撕掉标签的时候，我会看到哇，整个非洲正在发展，正在进步，他们的轻轨有水有电，他们的城市发展高楼大厦，他们的手机行动支付，他们的禁用塑胶袋，他们如何保护野生动物。那当我撕掉标签的时候，这些非洲人就再也不是只是非洲人，他们是老师，他们是学生，他们是孩子，他们跟我们一样。哎，不知道大家看不看得清楚，就是后面那个七龙珠，对，他们跟我们一样喜欢看七龙珠跟神奇宝贝。那他们有一些是工程师，有一些是孩子的父母，他们是勤奋的员工，他们是很努力在生活的一群人，他们跟我们没有什么太大的不一样，他的故事跟你还有我一样精彩。那 OK， 还有一点时间，那阿梦在吗？挥个手好不好？他是我的非洲老师，在哪里？在那边，可以站起来吗？他是我最好的非洲老师。好，谢谢。就是他教会每一个非洲人，也可以说每一个人，教会我很多很多的事情，不应该因为他的国家、他的肤色而有所不同。所以我想要邀请大家一起放下成见，然后重新接纳这个世界。谢谢。